弥勒菩萨即从坐起，顶礼佛足而白佛言：我忆往昔今微尘劫有佛出世，明日月灯明，我从彼佛而得出家，心重世名，好游足性，尔时世尊教我修习唯心实定，入三摩地，历劫以来以此三昧是恒沙佛，求是明心，歇灭无有，至然灯佛出现于世，我乃得成无上妙缘实心三昧，乃至净空如来国土，净会有无，皆是我心变化所现。世尊，我了如是唯心实故，实性流出无量如来，今得受记赐补佛处。佛问圆通：我以地观十方为实，实心圆明入圆成实，远离一他，即便即知，得无生忍，思为第一。弥勒菩萨又叫阿逸多，弥勒是他的姓，阿逸多是他的名字。弥勒翻译成中文就叫慈氏，阿逸多翻到中文就叫无能胜，这位菩萨就叫慈氏无能胜菩萨，也就是弥勒菩萨。我讲出这个名字，或者有的人还不知道，你看见在中国庙上天王殿里边有位很肥的和尚，就是这位和尚。大约这位菩萨也欢喜吃好东西，所以吃得那么胖。他也欢喜笑，但他并不是咔咔咔那么笑，他怎么样？总这么张着嘴，望着你这么笑。他欢喜和小孩子在一起玩，小孩子都很欢喜他，围着他左右前后都是小孩子。等释迦牟尼佛退了佛教教主位子的时候，就是由弥勒菩萨来掌教。释迦牟尼佛叫弘扬佛，而弥勒菩萨成佛的时候就叫白羊佛。据说在弥勒菩萨出世那时候的人的血不是红色的，是白色的。现在血怎么红色的呢？因为是弘扬，所以释迦牟尼佛这时叫弘扬，弥勒菩萨那时候叫白羊。这位白羊佛什么时候出世呢？这说起来是很远，但是也不太远，在菩萨来看这是一转眼的时间。那么有多远呢？现在人的寿命普通来论是60岁，这不是单单某一个人，就是总括起来人的平均寿命是60多岁。因为释迦牟尼佛出世的时候人的寿命是80岁，到现在经过2000-3000年，大约也就是60来岁的寿命。这每100年人的寿命要减1岁，身量高度要减去1寸。等到人的寿命减到20-30岁的时候，那时候有一场瘟疫病，得到这种瘟疫病很快就死了，甚至于连一个钟头都过不去。你去请医生来看吗？连医生也一起都死了。就这么厉害的病，医生也没有办法。那时候人死到剩1/10，要死一半。为什么要死这么多人呢？就因为那时候人心都坏了，坏到极点，坏人太多了，就好像什么，这天地就要没收这种坏人来把他换一换，因为他太坏，要换一点好的，所以就要死了一半。除了瘟疫病外，减劫时还有刀兵、饥馑等灾。等到人的寿命减到10岁，那时候人就像只狗那么高。10岁，或者其中也会有一个、两个活到30-40岁的，平均来论就是10岁。到这个时候，你说人坏到什么样子？那时候的人就和马、牛、猪一样的，一生来就会说话，就有淫欲心。因为人性流为情，情流为欲，那时候真是人欲横流，一生来就淫欲，所以没有好久，大约2-3岁就结婚，结婚就生儿子女儿，完了到10岁上下就死了。等到人的寿命减到10岁，再增也是100年增高1寸，寿命增加1岁，增加到人的寿命84000岁的时候，然后再减，减到80000岁，那个时候弥勒菩萨才来成佛。所以现在有一些割外道就说，哦，现在弥勒菩萨来成佛了，这是说梦话呢，他根本就不懂佛法，佛法都有一定的，不是乱讲的。所以现在这位弥勒菩萨就是到那个时候成佛的菩萨。世界有成、住、坏、空各20个小劫，当坏劫最后一劫是世界开始坏灭了。首先有火灾发生，这种火灾不但人间这大地都被火烧了，还烧到初禅天上。火烧初禅，水淹二禅，等火灾过去又有水灾，这水灾把整个世界都淹了，这水淹到二禅天，然后又有风灾，这风灾刮到三禅天上去。所以说六欲诸天俱五衰，三禅天上有风灾，人君修道飞飞想，不如西方归去来。六欲天就是我们现在所看得见的人间和天上，四天王天、刀立天、焰魔天，这些个天都属六欲天。这六欲天的天人有五衰相现，
这以前我讲过，不知有人记得没有。什么是五种衰相呢？第一，花冠猥亵。天人戴的帽子都是由花所生成的，这花不是用人工造的，也不是用什么花编的，它天然生出这么一个花冠戴到头上。等到天人要死的时候，你说怎么样啊，这个花就都落了。在天人没死的时候，它永远是新鲜的。花冠猥亵，这叫一衰。第二，衣着尘埃。天人的衣服不需要洗，我们人间的衣服今天也要去洗，明天也要去洗，都是一穿就不洁净了，要拿去洗。天人的衣服没有尘垢的，等他五衰相现的时候怎么样啊，衣服上也有尘垢了，这也是一种业报所感。你问为什么他就有尘垢了，他尘垢从什么地方来的，就从他业障来的。我们人为什么要死的时候，有的人不等死之前就臭了呢，那也就是业报所感。而天人到死的时候，也就是衣着尘埃了。第三，两腋汗出。我们人间的人常出汗，天人任何时候也不出汗，可是等他要死的时候就出汗了。这第三个衰相，两腋汗出，两只嘎吱窝这个地方就都出汗了。第四，身体臭秽。天人的身上时时都有一股香气，都放香的，不需要擦香水就香得很厉害，等他一要死的时候就有臭气了，都不干净不香了。第五，不乐本座。他在他的座位上也坐不住了，就坐着又站起来，站起来又坐那儿。哦，这就好像我们人间的人说什么，他这个时候也就发狂了，站起来，坐下，坐下，又站起来，这么一念呢就迷了，迷了就死了，死了就堕落到这个世上来了。所以说六欲诸天俱五衰，三禅天上有风灾，人君修道非飞翔，不如西方归去来。天人有这五种衰相，到三禅天上还有风灾，你就修道非飞翔触天还要堕落的，所以说不如西方归去来。那么这位弥勒菩萨以前修道的时候专好攀援，本经上不讲攀援心吗？他的攀援心最重，专门和人交际联络，谁有钱他就巴结谁，谁有钱就去和谁接近。现在有一句流行语叫什么，拍马屁，他就专门做这一套的工作。所以他和释迦牟尼佛两个人本来在以前都一起修行的，就因为他这样子专门好攀援，结果他才要多等这么久的时间才成佛。我相信弥勒菩萨以前是好攀援的，你看吃的那么胖，一定欢喜吃好东西才会那么胖，不是单单笑胖的。这时弥勒菩萨就从坐起来，给佛叩头顶礼，对佛说了，我以往昔经过微尘那么多的劫数，有佛出世，那位佛叫日月灯明佛，我跟着那位日月灯明佛就出家了。出家怎么样啊，我专门好这好名誉，而且好游族姓。族姓就是贵族，就是有钱的大家庭大财阀，好像在每一个国家都有这种有钱的人。穷人他不理，他就专门找这个有钱的，到有钱人的家里去拜后，去同人家说好话，专门欢喜这样子，也专门到处自己给自己宣传，自己给自己卖广告，像这样子，所以到处欢喜做一些个虚伪的事情。弥勒菩萨当初就是这样子好游足性，你不要看他求名的心重了，最终他也要停止的，所以下面这一段文就说他已经停止了。而我们现在这个攀援心、求名心、求利心还没有停止呢，可是这位弥勒菩萨在我们以前已经停止了，我们应该学他停止这个心，不应该学他的攀援心。那个时候日月灯明佛叫我修习唯心实定，入这种的定，这就是三界唯心，万法唯识，这个唯心实定历劫以来以此三昧是恒沙佛，在很多劫以来就以修这种定，侍奉供养恒河沙数那么多佛，我求名求利的心，好游足性家这种心现在都没有了，现在也不攀援了，也不求名也不求利了。这位弥勒菩萨说，到燃灯佛出世的时候，我自己就得成，再没有比这个在高尚微妙的圆通，这种实心的定力，乃至于虚空都没有了，诸佛的国土或者有净的，或者有不清净的，这都是我弥勒菩萨这种实心三昧所变化的。弥勒菩萨叫一声释迦牟尼佛，我明白像上边所说的道理，都是由心识所变现的，由实性里头流出来这种的变化相，变化又流出无量的诸佛。我现在得到受成佛的记，将来等释迦牟尼佛退位的时候，就到这娑婆世界来成佛。现在佛问这个圆通法门，我现在地审而观，十方都是由这个实心所造成的。我这个实心得到圆明，
由这个缘而成实在的一个智慧，远离开依他起性及遍计之性，得无生法忍，这是第一的法门。什么叫依他起性、遍计之性呢？这有三个意思，一个叫依他起性，一个叫遍计之性，一个叫缘成实性。在缘成实性上生出一种依他起性，依他起性上边，这个人又生出来一个遍计之性。缘成实性就比方是麻，依他起性就比喻麻变成绳了，由这个麻做成了一条绳，在晚间人看见这一条绳，就以为是一条蛇哦，那地方有了一条蛇，所以就生出一种恐惧心来，就执着，根本它不是蛇，本来是一条绳。人因为在晚间看不清楚，就怀疑它是蛇了，这是遍计之性。你知道它是一条绳了，这就是依他起性，你才知道，哦，这个绳是什么造成的呢？原来是油麻造成的，这就是一个缘成实性。那么弥勒菩萨修唯心实定，得到开悟，所以他说实心圆明，入缘成实，远离依他即便即止，得无生忍，思维第一。说这个法门是第一的。